趁着猫咪睡着，偷偷架起麦克风，节奏打呼，意外爆红。我们常常都会听到睡着的人打呼，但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猫打呼？网络上日前就有网友趁着自家猫咪睡着的时候，偷偷的架起了麦克风，没想到这个声音却意外的很疗愈，带你一块来瞧瞧。